又又叽叽复叽叽，木兰当户织，分文鸡取声，万万缕叹息，万缕好消息，万缕好消息，缕亦无消息，缕亦无消息。昨夜见军帖，黑汉大点兵，军书十二卷，卷卷有爷名。阿爷无大义，木兰无长兄，愿为是鞍马，从此太爷正金门，东市买骏马，西市买鞍鞭，南市买鼻头，北市买长鞭。但自夜凉去，暮宿黄河边，不闻夜凉唤女声，但闻黄河流水声溅溅。但自黄河去，暮至黑山头，不闻夜凉唤女声，但闻燕山胡骑声啾啾。万里赴戎机，关山度若飞，朔气传金柝，寒光照铁衣。将军百战死，壮士十年归，归来见天子，天子坐明堂，册封十二转，赏赐八千强。黑汉勿所欲，木兰不用尚书郎，愿驰千里足，送儿还故乡。夜凉闻女来，出国相扶正。阿姊闻妹来，嘿，当户理红妆。小弟闻姊来，磨刀霍霍向彩虹淌。当日咪都会坐我西国巢，脱我战士袍，着我旧时裳。当春李云鬓，戴镜贴花环。出门看伙伴，伙伴皆惊忙。同行十二年，不知木兰是女郎。行途皆扑朔，痴兔眼迷离。上途傍地走，安能辨我是痴行。